大家好，欢迎回到 Vive Talk 的频道，我是 JoJo。 相信大家最近看到很多与 Viverse 相关的影片，也等不及想要体验包含整个 Viverse Journey Vive Avatar Creator App 可以个人客制化，透过拍照或是上传照片所打造的虚拟分身，以及在 Vive World 一个在元宇宙中属于你自己的虚拟空间，透过上传你所喜爱的串流影片、图片、3D 模型，甚至是 NFT， 并且分享给亲朋好友，邀请他们一起同乐。还没看过的朋友可以点击频道中的这几支影片回顾一下。今天我要介绍另一个与 Viverse Journey 息息相关的 App， Vive Wallet， 让你可以更轻松随时随地的进入元宇宙。首先点击预载在 HTC Desire 22 Pro 的 Vive Wallet App，登入后 ，Wallet 像是作为你在 Viverse 的虚拟通行证，可以看到以及管理所有你的 NFT 收藏品，无论是在 Vive Market 或是其他平台购买到的 NFT 艺术品，让用户可以随时存取、分享以及交易。其他用户也可以上 Google Play Store 下载 Vive Wallet 哦。此外 ，Vive Wallet 提供比其他主流钱包更加完善、更容易使用的 NFT 管理服务，不仅提供创建专属 Vive Wallet 账号，我们也支援 MetaMask 以及 Wallet Connect 钱包服务，用户可以更有效率地管控自己在不同区块链上的虚拟货币。 Vive Wallet 除了作为虚拟世界的身份认证以及交易工具，在 Viverse 中， Vive Wallet 更像是个人的日记本，串接以上所有的 Viverse 的服务，并且记载用户的虚拟旅程，包含参加虚拟演唱会、艺廊画展，或是与合作伙伴所举办的线上活动， Vive Wallet 都将完整帮您记录保存，将个人化风格体现极致。而在未来，为了达成随时随地进入元宇宙的目标，结合 HTC Vive 在 VR 的优势， Wallet 将不仅限于使用在手机、电脑，甚至在 VR 中也能轻松的互动以及交易，将沉浸式感提升至无限。现在就一起邀请你们的亲朋好友，让我们进入到 Viverse 的世界中，打造属于你们独一无二的虚拟旅程吧。若是喜欢我们的影片，想要看到更多相关的内容，欢迎分享、订阅，并且开启小铃铛接收最新消息，也欢迎在底下留言给我，让我知道你在 Viverse 中的旅程体验。那我们就在 Viverse 中见咯，拜拜。